亚运重新出发，戴资颖仍是亚运羽球夺金保证世界羽球锦标赛落幕，中华羽球仅在男双项目取得一面铜牌。世界球后戴资颖及男单世界排名第五的周天成相继在八强中见落马，面对即将举行的雅加达亚运，羽球项目能为我国夺下多少面奖牌？世界球后戴资颖仍是最大保证。本届亚运羽球项目将发出七面奖牌，包括男、女的单、双打及团体赛，第七面则是混合双打。尽管戴资颖在世锦赛八强以一、二败给何冰娇，就小戴目前状态来说，女单仍被中华队寄予厚望。在败给何冰娇前，戴资颖已经拿下连续31胜利，如今连胜纪录中断，对她来说也算是一种释放，一切重心开始。男单方面，包括日本、中国、马来西亚甚至的主印尼，都是中华队想在这个项目夺牌的障碍。特别是因赌博遭禁赛后再次复出的日本球员桃田贤斗，更在世锦赛以直落二击败中国的石宇奇。在世锦赛打出惊奇的男双组合陈宏林、王麒麟，如今也被中华队寄予夺牌希望之一。至于女双及混双，就此次世锦赛成绩来看，夺牌希望偏低。